立秋之后的大家首先关心的是贴秋膘吃什么，其次就是秋季养生应该吃哪些食物。其实这个问题很容易回答，那就是顺应季节变化来选择食物。老人们早就总结出这样的经验，春吃芽，夏吃瓜，秋吃果，冬吃根，意思就说是春天要多吃豆芽菜、豌豆苗这样的芽菜，夏天吃黄瓜、冬瓜之类的瓜菜，秋天吃坚果、茄果之类的果菜，冬天吃地瓜、胡萝卜类的根菜。现在到了秋季，食物选择自然应该是果菜为主。今天爆炸营养课堂的营养师就跟大家聊聊春吃芽、秋吃果、立秋后常吃这四种果的人身体都会收获惊喜。一、立秋之后吃这种果。柚子说到秋天最受欢迎的水果，很多人都会说是柚子。柚子被称为是天然的水果罐头，营养价值十分的丰富，含有蛋白质、维生素 A、 维生素 B1、 维生素 B2、 维生素 C、 胡萝卜胞素、钙、磷、铁、钾等多种营养成分。柚子可以帮助人体促进脂肪分解，有助于降血脂，尤其对于贴秋膘时吃了太多肉的人，每天适量吃些柚子是个不错的降血脂选择。二、立秋之后吃这种果。核桃适合在早餐中食用，早餐吃核桃既能补充营养又不会担心长胖，在下午三四点也可以适当吃一些核桃来补充体力，短暂的进行休息。此外，核桃中间的那层隔膜核桃分心木对改善睡眠质量很有帮助，可以洗干净后直接泡水喝。三、立秋之后吃这种果。番茄除了水果和坚果，还有一种茄果，茄果包括番茄、茄子、辣椒等多种蔬菜。我们就来说说生果中受众最多的番茄。生吃番茄能获得其中维生素 C、 钾和膳食纤维，熟吃番茄时番茄红素和胡萝卜胞素的吸收率将大大提升，所以不管生吃还是熟吃番茄都是可以的。西红柿中的番茄红素有很强的抗氧化能力，可以降低前列腺癌、结直肠癌的防病风险，担心身体有这方面疾病的人不妨选择熟吃。四、立秋之后吃这种果。山楂是典型的药食同源的中药材，消食、解腻、降脂、降压、美容、瘦身。说起山楂这个酸酸的小果子，对身体的好处真是太多了。山楂富含胡萝卜胞素、钙、奇蹲果酸、鸟素酸、山楂素等有益成分。山楂中的总黄酮有扩张血管和持久降压作用。各位朋友，你还知道哪些适合在秋季多吃的新鲜果类食物吗？不妨在下方评论区留言，分享你的生活经验。